葡萄盛宴，尝一尝每个的口感。先来一个，这个叫什么？手指是吧？这个叫什么？拇指，拇指葡萄。你说跟大家说说口感。甜，这个叫什么？红拇指。红拇指。这叫紫拇指。肉叫什么？茉莉。茉莉拇指。哎呀，坏了一个，给你看。好。好香，有茉莉花的味道。这个可以。然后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我知道。阳光玫瑰。阳光。最近大减价。还有一个，这个叫什么？这叫什么红提？提子。坏了。哇，这样是过瘾。过瘾。坏了，好了。再来一个拇指。唯一的不好，它有籽。没看，多子多福。我觉得这个最好吃。但是有点坏了。味道最香。